菲菲今天过生日，靠在自己妈妈旁边，很急，非要吃点好吃的。买蛋糕是有点不现实，实现不了了，但做一顿漂亮的饭肯定是有食材。家里有很多米，领着他们一起来山上采些野菜。但凡菲菲妈妈身上有多余的钱，可以领着菲菲去村里的小超市购物，花个10块8块，菲菲这个生日也会很难忘。但是呢，最近的情况不同，2个小女孩每天都上学，最近菲菲妈赚的钱都买了米。得知今天的日子特殊，2个小女孩也专门来家里陪着菲菲。其实热闹就好了，还有什么自行车和鸡腿呢？站在小凳子上，因为没有自己喜欢吃的零食，菲菲也知道现在家里的情况，不过最多再坚持上半月。菲菲爸爸在外面打工，已经有了消息，也快回来了。这一次赚钱回来之后，肯定会给菲菲妈妈。其实在外打工不管干什么，赚的钱1个月肯定够在山上消费几个月没问题，在山上也不用花费什么，就是买些米菜的话，自己可以种，也根本就没有房租、水电费用，肯定也是比较无聊。3个人在床上就玩，也没有电视，更没有手机，也没有小人书可以看。看过精彩的视频，用新手机看更爽。哎，这次不是转转，是 tap tap， 找游戏省事多了，品类超全，小到休闲益智，大到开放世界，甚至独立神作，买断制好游、2次元全都有。总之，我推荐找游戏就用 tap tap。锅里一大锅米饭马上就快要好了。2个小女孩最近经常也来，家里也变得热闹。有时候他们会给菲菲讲一些学校的事情，就是为了让菲菲也去学校读书。可菲菲呢，就是不听。到学校读书多热闹呀！现在看到就是在山上采摘的野菜，满山遍野都是，多放上一些。家里也有一些简单的调料，这个生日饭至少有米有菜，不像平时就是方便面或者是单独煮一些稀饭。今天可是蒸的大米饭，满满一大锅，菲菲想吃几碗都可以。记得去年的时候，菲菲的蛋糕还是用糯米做的，今年菲菲爸爸没在，所以就将就着吧。菲菲抱着大凳子，也是一个木材做的，现在有了小桌子、小椅子，吃饭的时候也不用蹲在地上，室内的地面也是土地面。在这种环境中，周围也没有邻居能吃上热气腾腾的饭，那是相当开心呀。现在的生活不管怎么说，也有了属于自己的房子，不用总是搬家，搬来搬去。菲菲嘛，还是有进步的。同时也祝菲菲今天生日快乐，长大1岁就要去上学了。别打了。